这个我来介绍，这个什么鸡啊？你还讲，你还介绍？客家大爷，你要讲客家话。我是有请客家的，我有请专业的来客家的。你要在哎客家鸡？客家炸盐鸡。客家炸盐鸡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我是靓仔 Steve， 今天又请到两位嘉宾啦，这个是 Milo Planet， 我是常年嘉宾哦，我有一年管这个，我们的哎呀，那边我们介绍了，很红啊，真的，还有我们的 Kelly Fei， 哎呀，哎呀，哎呀。你在后面看我们，所以今天又是我们的开箱试吃，耶！你最喜欢的单元，那个味道一直在我的鼻子那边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是来试吃海鲜。现在我来介绍你们，尽管令期间很少会去叫煮炒，对不对？现在我就介绍一个很好吃的煮炒给你们，就是这间海鲜馆。我们来试吃先，不要讲那么多。酸辣炒辣辣，哎，那个炸掉出来了，就是辣的嘞。辣辣可以啦。OK， 这个辣辣哦，还要放冰冰冰。这个折不用折也可以，我怕他不过去。来，有用吗？有用吗？哇，来来来来，试吃。我们今天试吃第一道菜叫酸辣。我虽然不吃，对不对？我要假假放一个壳在盘上面，不然有点怪，我懂。我跟你们讲哦，蒜这个东西不是每个人可以接受的，因为我不吃蒜的，因为蒜的味道很重。我现在就来看一下我接不接受啊，如果不接受，我就讲我没有办法接受咯。Okay. 我很老实的嘛，对吗？我们实话实说就好。OK， 来，我先试啊，因为我是不吃蒜的人啊，就这个蒜味好像很重。不过其实它就是蒜辣啊，看看，它 focus 不到、oh, okay, 我要这样，来来来，我要这样啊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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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味道讲，不要喂，我咬到蒜了，不吃了呗，哎，没有，你要跟蒜一起吃，真的好吃，可是有点辣，它有点辣，嗯，我不太会吃辣，可是它有一种，虽然你不想吃，可是你又很想再想要吃。它应该是有放点柠檬，我看它吃的感觉是我吃进去酸味很重，吃完的时候它有一点辣味在后尾，然后让我想吃第二粒。是，嗯，有哎，有一点酸酸的，真的嘞，还有层次哎，你吃看真的。对对对，跟你来做梦，我看到有别的。海鲜煮炒不一定只卖海鲜的嘛。真的，五分给几分？我不吃蒜的人，我给他三四分了。哇，还可以给到这样高，因为我不吃嘛。我现在吃，哎，我听了还是觉得怪怪的。他的意思就是他不吃蒜，可是他还会一直吃，所以他的评价很高。朋友，你再跟我们讲四次哎嘞，你几乎要吃完，你还有多少？还有几样？那、okay, 这样先收了，我们没有讲哦，我们吃完了再下一个。对，真的好吃。我们看一下 baby 哥吃不吃，来垒一下。哦，吃了，哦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不错。OK 啦，看你这样惨，来给你一个不是海鲜啦。哎，你我意思是不屌你，不屌你，你不要讲那么多。下面一位鸡哈，鸡可以吗？我们的酒精哎，你在找？你在找什么？是鸡不是用手拿，然后呢？佳佳用刀跟筷子啊？用刀跟筷子啊 ？OK 喽，我们用手啊，你用。OK， 这个我来介绍这个。什么鸡啊？你还讲，你还介绍？客家大爷，你要讲客家话。我是有请客家的，我有请专业的客家人。你要在哎客家鸡？客家炸盐鸡。客家炸盐鸡。客家炸盐鸡。嘿，冇错，嘿炸盐鸡来嘅，嘿你爱食鸡话，你可以下次。以下的刀子，客家人真的有这种肌肉啊？是哦，有啦，我因为我不懂客家传统的美食在哪里，我只会客家话罢了。OK， 所以现在我们选我们要吃的部位先。我有小鸡耶，我中意食。小鸡耶，我中意食。老板娘，不懂有没有给到我们鸡屁股？哦，你要啊？你有，你喜欢吃鸡屁股？这样你问来就摸。这是什么来啊？看不出来，拿就对了。你不要拿鸡屁股就可以了。哇，它油滋滋的。看清楚一点。最近这个人叫新招，我跟你讲，三四级都不会跑掉这一招，真的。这样这样，没有咸呢。妈的，你吃肉嘞，那个咸全部在皮那边，不要这样。我试看，只要不是海鲜，我都也不是很厉害。像这一集你的出现是帮忙吃哦，你可以啊，好吃。哎呀，我来试试看。好像好像是真的没有什么咸味。你没有吃皮啊？有吃哦。哎，
忘记掉这样子。他其实是有附送这样子的，而且、哦、你们外卖的时候他还会注明给你们看，不让你们弄乱。哎 ，baby 哥，你有份了，可以不要在我的沙发吃吗？挡了这个东西，可以拿下去吃吗？拿这个软软的，其实没有酱也是好吃的，他没有酱也是好吃的。baby 哥，哪来的你？你可以不要在我沙发吃吗？算了，来，我们来再试试看它的酱汁。我哪领过了？黄标嘞，不要这样。我们现在放它的酱汁来吃。嗯嗯，啊，酱汁有点特别，感觉直接吃比较好吃。如果你们喜欢吃原汁原味的话，其实你们不点酱汁就很好吃。重口味的话，你们可以点一下酱汁。可是它的酱汁很特别啦，有一点就是泰式酱哦。啊，泰式又一点点越南越南。不错，可以。好吃的，我吃了不懂是几个。下面一位 ，OK， 接下来全部是海鲜了，你就可以。没有问题，来，你可以回了。留给你，留给你啊，你带回家。来，这个就是外味炒西哈，这个有多怪嘞？西哈就已经很怪了。我觉得它的怪味有可能会放酒啊，看一下有没有酒味。哎，没有啊，没有酒味。这个味道 OK 啊，是很香哎，那里怪，你确定怪吗，老板娘？不怪嘞，好吃哎，很香哎，感觉是妈咪级的味道哎。听讲嘞，它就是用这个怪味特酱来做的。如果你们在家里，你们又不想点外卖的话，其实也可以用这个酱自己炒。啊，对，怪味是很香，那都不怪了，都没有怪啊。哎，嗅起来又不像妈咪鸡哦，跟西汉炒了才像哦。嗯，是我。哎，这个真的不是我们现在闻到这个的味道。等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用鸡来蘸它来看。现在突然间就是想要直接这样，是我这跟那个味道不一样的我。OK 嘞，放在鸡上面又不一样了。真的，我来试试看一下这个，是真的不一样啊，它有一种梅的味道。哇啦，梅，棒的梅，不是那棒。不要咀嚼了，买就对了，15块一罐，不错吃啊。可是它炒出来真的不是这个味道，真的炒出来好吃嘞，像在这边是好吃的嘞。OK， 好，对这个怪味其实不怪，蛮好吃的。5分给几分？哇，这个我可以给它3.5，评价蛮高下。你是喜欢吃海鲜的是吧？啊，不喜欢，我喜欢它的炸。OK， 下面一位，你也是不用吃，你不用看，你拿住鸡就代表吃鸡。鱼可以的话，鱼啊，这个有喝，这个有喝。鱼可以的话，这种要交给我，没有交给你，没有交给你，鸡交给你，这个交给我，我来，我专业，没有理你。这个好像就是他们的招牌菜糟鱼，所以它也是有给糟辣酱。可是它里面其实已经有三八酱了，它那个酱才好料。对，哇，已经很好吃了的哦。加这个下去会不会有点太多东西了嘞？我要尝尝原味跟放了东西的味。OK，Thank you。我觉得这个酱是酸的。不是啊，很开胃啊，这个，哇，酸酸的哦。这个是什么招牌？招牌你拿少一点，我拿多一点。这个真的太好吃了啦 ，sorry 啦，我不要减肥啊。哎呦，屌的太好吃了，这个可以吗？很烧哦，很烧，烧鱼吗？看你发烧了，我来试吃一下。这个太开胃了，哇，这个好吃。一吃这个、啊，完了喂，你就会吃很多东西进去啊。还真的，在后面才来。一吃下去，你应该是会讲一句话：白饭一碗。是，这个真好吃嘞。我懒惰改。哇，这个太好吃了！我跟你讲，我就很喜欢吃烧鱼啊，里面哦就有这个三八烧鱼海鲜酱，所以你们家里煮的话也是可以自己放啦。哎，就是它的这个酱，它已经煮在里面了。可是呢，老板娘啊，我比较想要这个，我比较想要这个，因为这个很开胃。开胃啊，这个这个一放进去，呜、哦，老板娘拌两碗。哦哟，无语哦，你看放在上面，然后啊，哇。太好吃了哦！鱼是唯一一个快要吃完的东西，很好吃。不要问我们分数啊，不用问的了，看我刚才吃的表情就知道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来下一个。下面一位，你要你自己拿去啦，我们要吃别的，你吃一些你不能吃的。干香炒螃蟹。干香炒螃蟹。上次我去沙巴吃干香螃蟹，不懂跟这个一不一样啊？一看就不一样了，因为上次我吃的不是这样黑，我吃的那个干香螃蟹是白的，奇怪哦。哎，聪明人当然是吃这块的。哇，你们不用怕，没有人跟你抢，你都不能吃这个东西嘞。叫螃蟹，我的观众不是柚子。废话，难道它是一个大虾啊？OK，
OK， 来看一下干姜炒螃蟹的呢，肉是这样子哦，看起来就是大大个的。为什么这些食物就是可惜了，来到这里就冷了。我在这里建议老板娘想办法去到顾客面前的时候是热腾腾的啊，我觉得这个就完美啊，因为他的店有点远，在波及可能来了半路中 block，然后还要请一些老大吃的人，可是好吃，好吃很香，可是我觉得那个鱼的比较好吃，但是这个的干香呢比我在沙巴吃的那个好吃，因为这个是真的有味道的，那个味道就麻麻的样啊，然后重点是哦，它这个肉我吃下去还可以真的吃到肉，那个虽然看起来那个壳很大，全部黏住那个壳，我都不懂要怎样吃。在沙巴的时候，黏住那个壳，我完全吃没有东西，吃到我生气到要死。哇，我刚才这样子咬下去哦，跟那汁一起吃的时候，哇，它汁是超好吃。你要整个这样放进嘴巴这样咬，我不可能拿这个壳放进嘴巴。这腿啊，我还是觉得烧鱼比较好料，烧鱼是招牌啊，现在我就要连壳吃下去，有香味吧，是不是很香，哎呦呦，卡到喉咙了，讲到这个螃蟹酱好料不要紧，我也是可以吃到它的 sauce 的干香虾米酱呢，我拿来点烧鱼，哇厉害嘞，我也是可以的，它的干香调味料是不错，有点香香辣辣的，真的有虾米哦。而且这一集是我做过这么多个开箱试吃里面最不能专心的一个，我跟我的头一样大，没有 focus 哦，你脸要闪。哇，这么深哦，没有了啊，没有别的了啊，对啊，哇，吃完了啊，是不是觉得不够的感觉，所以呢，如果尽管令之间的时候想要吃煮炒的话，你们可以打这个电话号码或者是 WhatsApp 他们都一律会借的，这个是我在尽管令吃到好吃的，所以我就放上来这边分享给你们知道，太 steady 了，哪里有人吃到好吃就分享上来，来我现在跟你们讲车马费，波底呢块半而已，如果是波底以外呢3块钱，哎，不贵啊，富潘达那些差不多啊，往后去的话可能你们买一个80块以上的话他们就会送来了，车马费另计，在新管令之间你们也可以 order 这些煮炒来吃，后面那个也是有的吃哦，不开玩笑，他坏你的，我的车啊，你给我下来，你个猪脑，哎，这种时候如果有一杯蒋君令的龙珠果，哇，蒋君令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开箱一个跟现在中国有关，很多味道吧，串头的味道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来开箱一个跟现在好吃啊，来，我的朋友呢，他是做洋服的啊，请看一下这个，这位就是 Mandro， 他开的这个定制西装，只有西装，量身定制，只有西装，专门对西装，触足也是有，定制也是 OK。他最近呢有一个新的产品，是来自他的公司的香水，哇，这是香水咩？好像翻倍枇杷膏，就很复古的感觉了。大家早点，我会转哦，这个口袋会自己转哦，你看，哇，遮掩，OK OK， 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来，我们再来看一下里面，很 solid 哦，哇，我第一次看包装里面的纸比外面的纸还厚哦。后面呢还有很特别的，你看，它这边有谁呢 ？Perfume Formula by Mandro 就是我的朋友啦，哦，伤心的时候你就喷2次，睡不着你就喷3次，那你没有钱的时候喷4次，单身狗你就喷5次，如果你跟另外一半分开，你就直接喷掉。谁最近跟另外一半分开？哈哈你是来笑我的？我们来看一下的味道，哇，它就是一个很像药味的，很像60年代古龙水的味道啊，古龙水，对对对，它喷在衣服上面的味道会不一样哦。来喷这里，真的不一样。刚才我们嗅这个味道的时候，有一点很像药味，在衣服上面啊，变得像甜甜的味道这样。哎，真的，哎，它只有这一种味道啊，应该是它的第一个产品吧，我觉得。它还附送比较小罐的，这样你就方便你带出门，你就不用拿这样大个了。这个要怎样放进去的？来，我会。是说尾声这种你们就不会了，转不是啦，它是下面有这个洞，有阴影来。你们不要阻止我，我应该会成功的，不要弄坏人家的东西。我就是这样，你很聪明哎。这个管在这边，你这样倒过来有用哎，你要一直按到它喷进去为止。哎，有，真的有，真的有啊，真的有哎。这样，然后就这样。
你如果有朋友生日，你不懂要送他什么礼物，可以买这个东西送给他，因为有可能他失恋，他就会整罐喝下去。今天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啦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分享、订阅以及点赞，还有订阅 Mellow Planet 的 channel。哎呀，再见啦！哎呀，哎呀的另外一个钱呢、啊？另外一个，他就叫哎呀的另外一个钱、啊。See you in the next 影片，嗯，拜拜。See ya。祝你新年快乐。讲了一堆，要怎么讲？你现在有录到吗？有。现在是什么？哦，我现在有很多味道。哈哈哈哈哈！来点麻辣烫。